大家好，我是 Kate。昨天呢，我开源了一个多功能内容 AI 创作应用，这个主要是英文的。有网友问有没有中文的，这不就来了。那这个项目也是开源的。今天呢，我会介绍一下 Windsurf 的最新更新。在 Windsurf 最新更新的版本上，我去做了这样的一个应用。我们来快速过一下 Windsurf 这一次它有哪些更新。网络搜索。你可以通过自然语言对话，让它去帮你检索内容，也可以通过@web， 或者是通过直接发给它 URL， 让它去识别。它呢也有一个自动化记忆功能。目前的话，它的 Cascade 代码执行进行了一个改进。它的问题的话，也是可以直接推送给Cascade。除了刚刚的要点，还有一些我们需要注意一下。@Doors 它呢就是可以搜索一些流行的文档网站，包括 Windsurf 自己的帮助文档。网页搜索它是需要耗用积分的。Windsurf 官方有个演示视频，可能搜索一个内容要点，会花4到5个积分。Cascade 它自动生成的记忆，这里是不需要消耗任何流动操作积分。现在呢就讲一下我实测 Windsurf 的一些体验。我呢，首先让它搜索 Citizen Nest.js 的最新安装命令、安装项目，它呢就帮我解锁。它给到的这些搜索链接还是很到位的，它会去查看具体的文档的内容，查看安装步骤，给到3个块，然后呢，它就帮我安装。但是我发现，即使它这里给到了一个正确的一个链接，但是呢，它用的还是之前的一些老的命令。接着呢，我直接给它一个 URL， 希望它用到这个最新的命令。但是它阅读了文档，还是没有用这个对应链接里面最新的一个命令。我又指出，我说是不是用这行命令？他跟我说他理解错了。但是呢，他指出这行命令是用来初始化 Citizen 的命令。实际上呢，这个命令的话就可以用来创建一个新的 Nest.js 项目，它的搜索并不是完全可靠的。我们再看一下 Windsurf 这一次更新的记忆功能。我呢，自然语言和它对话，让它记住上面的信息。他说记住了，然后我让它打开我所有的记忆，它呢告诉我有一个全局记忆设置，但是呢，我在右侧菜单这里管理记忆的时候，发现这里显示没有记忆。我们来看一下这次更新的代码执行改进。Cascade 可以使用底层的 IDE 终端 shell。在Windsurf 里面的话，右侧我们和 Cascade 对话之后，右上角会有一个 Go to Terminal 的图标，点击一下，左侧呢我们就可以看到终端是显示出内容。右侧这里会有一个 Cascade 这个图标，所以它在右侧展示出什么内容，左侧的话也能看出来，这样就避免了一个问题。假设呢 Cascade 在之前的流程里面已经打开过localhost 的3000，没有关闭的话，它在后续的过程中可能又打开了 localhost， 它又改成了3001。现在这个 Cascade 的终端可以在左侧显示，这样管理起来就比较方便。在和 Windsurf 沟通的越来越多的时候，就越发感觉 Windsurf 没有他自己说的上下文感知能力强这一点。特别是如果你的代码量越来越多的情况下，这种情况下的话，它可能就只检查分析一个文档的前100行的代码，后续它就不分析了。如果说你后面遇到问题再发给他，他说他后知后觉，他说哎，我忽略到什么问题，说我应该修改到什么问题。实际上我觉得这个 Windsurf IDE 的话，本身这一块还是要非常加强一下。那 Client 的话，在这一点上就会好很多，它会将你所有的代码一咕噜的全部去发给 AI 让它去处理，那样的话容易造成 AI 它的上下文长度不够。但是好处就是它可以感知到所有的内容。遇到这种它只看了文档的一部分的情况下，最好的一个办法呢，就是新开一个窗口，提出你的问题，然后它就开始先去查看代码，先去分析了前100行的，
然后呢，接着又分析第200行的，所以这样依次算下来。在和 Cursor 或者是 Windsurf 沟通的时候，还有一个非常大的问题，就是假设你不留意它修改了什么内容，有可能呢它会将你之前的做的应用很多内容都已经给你删掉，进行简化了。那这个情况下的话，就让人很抓狂，所以一定要看看它修改了哪些内容。它会做一些总结，我们可以先从它的总结里面快速过一下。第二点的话就是加强做Git 管理。现在呢，我将介绍一下我新开源的这个仓库，它呢是接到4个 API。DeepSeek 的话可以帮助我们生成故事，还有生成 AI 绘图的提示词，还有生成指导我们音效的一个提示词位置放在哪里。Minimax 也就是海螺，它帮我们去生成中文的一个语音。Cocola 的话，它的英文 Nico 声音比较好听，所以我让它去生成英文的语音。ElevenLabs 的话，我让它去调用音效，因为我用到了这4个 API 服务，在将这些服务和Windsurf 沟通的时候，Windsurf 就经常去忘了我之前哪个服务里面调用哪个 API。这个 API 响应是URL 呢，还是 JSON 呢内容啊？所以它这里就会经常会出错。所以呢，我们在 Windsurf Rules 里面，或者说我们在这个项目里面要添加一个文档，实时的 add 它，让Windsurf 知道这个程序调用了哪些服务，它的 API 接口它的一个请求，还有它的响应是什么样子的内容。我们现在看到的话是 ElevenLabs 它的文字生成音效的一个 API 文档。我呢就是将这里的 API 文档复制发给 AI 的。海螺呢最近是推出了一个 TLA01 HD 的模型，这个模型的话音质效果比较好，我自己克隆了一个我的声音。它呢是情感上是有一个 Auto 模式是比较好用的，而且它的这个声音还支持修改，它的真实度是要比我之前用 F5 TDS 还要好的。目前呢，这个模型是在它的官网上可以免费去使用的。我调用了它的Turbo 模型，我发现这个 Turbo 模型虽然效果上比不上 HD 模型，但是 Turbo 模型花费也不少。它的价格在这里，大家可以看一下它是海螺的一个语音生成的文档。我将这里的内容呢复制。也是发给 AI。注意一下，这里有一些参数是隐藏掉的，我们可以把它都展开。Replit 的 Cocola 模型，昨天我有介绍过，我们呢是需要将左侧这里 Input 对应的不同语言的一些参考文档，还有右侧 Output 里面的 JSON 文档。DeepSeek 的话调用比较方便，直接找到它的首页有一个快速开始，有一个首次调用 API。选择你的语言，将这里的所有内容发给 AI。现在呢，我将演示一下我做的这个应用。输入一个故事，选择不同的语言音色。音色的话，接入的中文接入的就是海螺的语音。可以看到它这里有很多声音可以选，我们让它生成一下故事。故事这里就是接入的 DeepSeek 的一个 API， 你可以在这里去限定它的一个字数，我们让它生成一下音频。同时呢，我们可以点击下面让它去生成绘图的一个提示词，也可以让它去生成音频的一个建议。这个音频它的生成速度。安静的小街上有一个与众不同的邮筒，它不像其他邮筒那样静静地站着。每当有人投递信件时，下方的话，我这里设置的默认让它生成图片的数量是6张，就是它会生成6个 AI 提示词。生成的音效的话是10个，可以在1到30里面去选。现在的话，它的 AI 绘图的提示词已经出来了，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也可以将这个提示词下载下来，下载之后可以看到它呢会有这样的一个故事文本。下面呢是场景的提示词，提示词里面的话，这些内容就比较具体，包括角色，包括场景、灯光、动作、风格、
额外的信息，可以把这一整段内容发给，比如说 Midjourney 或者是 Recraft。Recraft 的话，我们让它去很多内容发给它，它都是能很快解析，而且它是支持中文的。右侧的话就是之前我发给它生成的这个效果。我们接着看音效，可以一键生成所有的音效，也可以去点击一个让它单独的去生成。生成好了之后，我们会在下方看到，下方的话还有一个生成音效位置建议，这个呢也是接入DeepSeek 的。我们先让它点击一下，来听一下这个音效。生成音效位置建议，音效就是上面生成的音效的一个小标题，位置呢，它其实对应的就是这个故事，它在故事里面对应的文本。说明就是告诉这段音效为什么要放在这里。我们来看另一个故事，这次的话让它去生成英文，英文调用Nico 的故事。昨天我说了，在Rabbit 里面调用 Cocola 模型，它的1小时呢生成音频花费是0.02到0.03刀，相对Minimax 也就是海螺它是要便宜很多的。我们呢是让它去生成一下语音。同样，下方呢是让它生成提示词，生成音效建议。下方的话，音效建议音效已经先出来了，我们可以让它去生成一个音效。同样，下方生成音效位置建议也可以点击一下。那现在AI 绘图提示词已经出来了，场景描述对应的文本，还有提示词。提示词的结构的话，还是我之前讲的。这里有6个场景，对应的音效，我们也可以来听一下这个音效。下方有音效的位置。最后总结一下 ，Windsurf 的这次更新，网络搜索功能好用，但是没那么好用。自动化记忆功能目前还有点问题。代码执行的一个改进这个是非常实用的。这个项目是开源的，欢迎大家去使用。以上呢就是我今天的分享。如果喜欢我的视频，欢迎加入我的知识星球，我会分享最新的 AI 资讯，分享源代码，回答你的提问。我们下次再见。